分桥是整个在协助水上作业，它可以在水上啊，搭设平台来协助整个救援的任务，让人员在上面有一个作业的平台。今天啊，第三作战军接获上级通报之后，我们立即啊，由指挥官，那边台北联防区啊，地区所有的这个三军的兵力，包括，官指部，还有后备宪兵202指挥部，还有我们的武山工兵群的这个湖门桥的整个部队啊，既有目前投入的兵力约400余人，至现场来协助整个复兴空难的这个救灾救援的任务。所以国军方面平时都有做这样的一个救灾救援的任务，平时也做好这样的一个训练。那我们现在已经全力在协助投入救灾的任务。